2022年1月31日，除夕夜，在吃完团圆饭的回家路上，我绕远路去了天安门广场。这是我每逢新年的仪式感。走过灯火通明的长安街，仿佛就可以度过充满希望的一年。没过多久，北京下雪了，瑞雪兆丰年。夏天，我在某日凌晨5点赶飞机出差，耳边的蝉鸣从未如此清晰。蝉或许也在听着我的脚步声吧，我们相互陪伴，就不觉得孤单。我们不想拍了，我们想回家。来到上海，迎接我的却是台风天。假期，沈阳，与家人出游。盘锦的红海滩浓烈炙热，很开心我们能共享同一片红色海岸线。八月，生日当天飞过1000多公里与旧友相聚，一起去看了期待已久的演出。在落日余晖时，跑去海边。11月，由于疫情管控，我们的生活戛然而止。下楼做核酸，抗击疫情每一天，下楼口罩都戴好。党的政策真美好，居民朋友抓紧下楼做核酸，排队站好。餐厅禁止堂食，烟火气无法吸入鼻腔，我们失去了获得短暂幸福感的权利。当居民楼出现一例阳性，整栋楼将被封控，丁达尔效应填补着城市的空虚。我就这样在生理和心理上被与世隔绝了。
the beating of the heart and from the beating of the drum. About to start the morning call.12月初，防控政策突然转向，小区不再封控，但进入商厦需要核酸阴性证明。核酸点队伍排到下一个路口再拐回来，做一次核酸大约需要1到2个小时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是时常刮大风的北京深冬。我们确实自由了。很多人在狂欢，在庆祝，可我真的无法加入盛大的快乐。坦白讲，核酸阳性后我并无太多不适，却不禁想问，我们这一年的牺牲究竟是为了什么？过不了多久，寂寥的街道一定会重归繁华，可那些曾经历过无意义伤痛的人，会不会也淹没在人海中呢？